有粉丝给我发私信说自己家里空调老化了，制冷制热效果差，而且这个噪音还特别响。想让哥哥推荐一款好用的空调，品质和质量这一块一定要好。我跟你讲，这个选择可就多了。有这么一台空调，不仅风量大，颜值高，制冷制热快，最重要的还静音。快说说什么空调啊？我先卖个关子，走，跟我去个地方。我身后就是海尔工厂了啊！我说的这款空调就是海尔劲爽空调，品质这块呢，光靠我说肯定是不够的，我们直接去他们工厂看看。走，跟我一探究竟。朋友们，我真的是太震惊了！一台空调从选材再到生产，每一步每一个零件呢都是精挑细选，而且还看到了这么多实验，真的是让我长见识了。这一趟真没白来。这才哪到哪啊！后面还有更厉害的，走。我去，你们看，海尔竟然还准备了这么多家庭的场景，朋友们，这样可以更直观的身临其境的感受劲爽空调了。有一说一哈，劲爽空调的颜值确实不错，而且这两款空调呢各有各的优势。这台挂机呢一般放于卧室，超大风量，舒适快人一步；这台一般放于客厅。超大风量，客厅快速制冷制热；超大循环风量和远距离送风。中小型房间快速制冷制热，更均匀。创新升级的防直吹也是非常的贴心，采用导风翼结构，改变了传统的数百叶送风直进直出的模式。这个给我的感受是真的非常不错，不像我家那个空调直吹的人头疼。实验导风翼上扬5度，冷风不吹人。当满足制热温度时，导板自动调控至地毯式送风，可以理解为它在制冷时会使冷风实现向上，吹到天花板再下落，因为冷空气呢会自然下落，这样对大家制冷的感觉呢会更加柔和，也避免了直吹头痛的问题。制热时使热风向下吹，人暖的脚要先暖，让足部的空气呢先热起来，再扩散至全身全屋。相信大家肯定有过这种体验，冬天这个开空调的时候呢，预热要好久，人都冻忙了，空调才开始热。而劲爽空调呢，绝对不会出现这种问题，搭载了海尔第6代变频技术，启动快，运行稳，控温准，15秒速冷，30秒速热。回家换个鞋的功夫屋里就凉快或者暖和起来了。除了这些，还有最为重要的除菌自清洁。说到这儿我给大家普及一下，空调的内部呢是需要定期清洗的，长时间不洗内部会堆积这个大量的细菌、灰尘，甚至是病毒，比马桶还要脏60倍，这个真的太吓人了。那咱们回到海尔空调的除菌自清洁上，自清洁海尔称得上是鼻祖了。第一台自清洁空调就是他家研发出来的，到现在已经升级到第5代除菌自清洁科技，只需一键通过水、火、电3重除菌，出菌率高达99.9%，从根源保证空调的内部是干净的，也省去了花大价钱找人去清洗这个麻烦。再看它的出风百叶，3秒快速拆除，便于清洗，省时又省力，真正做到了内外兼修。海尔的科技研发呢也是越来越厉害，像什么自动控温、光感护眼、蓝牙智能控制，这些配置都是空调的标配了。这次海尔工厂一行体验感确实不错，不仅见识到了一台空调是如何诞生的，又让我对海尔的印象有了新的变化。不得不说海尔在空调领域做的是非常不错，是真正懂客户，并且是全方位去从客户的需求去出发研制产品的。朋友们，这劲爽空调的功能多的我都说不完，你们自己买回去慢慢体验吧。